谢谢。好，那冰城首次来到。对。那在开始之前，有什么话想跟冰城人说？知道这边就是很靠近海边嘛。是。然后我觉得真的是，靠近海边的人都特别的热情，你们说对不对？真的有感受到你们热情，真的非常开心。那其实你看到，其实我想跟大家歌迷朋友们哈，相信有关注陈奕迅的都知道，这张专辑他利用了5年时间，然后从他拍戏那些年，一直到今天，在过程中一边拍戏，突然会一边写歌，那种过程是非常。所以手上的不是专辑，对我来说手上的是他的坚持。所以你看到每个槟城人还是大马马来西亚的朋友拿这一专辑，现在此时此刻的感受是你10年前想当歌手，今天你梦想成真，有什么话想讲？因为做这个梦真的是做太久了，从19岁开始，然后当时也是一开始回到台湾，也是想说尝试看看有没有机会可以当歌手。那10年以后，我终于有这张专辑可以让你们拿在手上。一路以来要感谢非常非常多的人了，就是一开始其实会创作，其实是因为那时候想要当歌手，可是也没人要帮我写歌，所以才开始尝试自己创作。然后可是我也很感谢可能是这个比较不幸的开始，可是也让我学会了怎么做这件事情，然后也在一次一次创作当中更爱上创作这个方式，去表达自己的情绪或者是自己的一些想法。可能就是每次都是在可能拍戏空档有时间，然后或者是戏下心会有一点点时间，可能就会跟朋友们一起玩音乐，一些喜欢音乐的朋友们就大家一起创作。我觉得这整个过程真的非常的开心啊。那我相信就是大家可以看到 Me, Myself and I， 对，相信一定有非常重要的意义，有什么可以给观众朋友知道说意义在哪里？我第一次想到这个名称的时候就真的非常想用，虽然说后来比如说跟公司讨论或者是经纪人讨论，还有就是跟很多人说，他们都会说要不要取一个就是英文然后那么绕口的名字，可能很多人连讲都不太会讲，然后而且其实好像蛮多其他人也用过类似的名字，就是可能跟我讲说蔡依林才刚出了一张叫做 Myself， 然后我就想说，可是我就很坚持，我就真的很想用 Me, Myself and I 当作我专辑的名称，因为我真的觉得这张专辑很从我出发，就是我觉得大家可能平常是从电视啊电影上面去认识陈妍希，可是这一次大家真的可以从我的音乐里面去认识真正的陈妍希到底是怎么样子的一个人，因为里面每一首歌都是我的一个故事。可能之前每个歌迷朋友睡觉的时候会梦到女生，可是这次不一样，梦到的是会唱歌的女生。没有啊，因为每一首歌的故事都是对我来讲意义非常深刻的。那我觉得就是里面有表达一些我的情绪或者是一些我相信的信念，我希望也可以带给大家一些比较正面的启发吧，也是现场如果说还有一起在追梦的朋友们，就是我希望这张专辑也可以带给你们一些力量，因为你们现在听到了这张专辑，所以代表有时候有些坚持是有意义的。没错，其实我在知道说陈妍希要来到现场，我就特别用功做功课，听完了每首歌曲，其实对，然后要跟现场观众朋友说，其实这张专辑我现在不是在做 promo， 是很想告诉大家用心去翻开它的每一面，翻开它的每一面每一页去看一看，其实每首歌我们的陈妍希都有写下来，几时什么时候什么状况的时候把那首歌写下来，所以听完那首歌你会更了解他当时的心情，是用了5年时间的坚持才有今天。那么多首歌里面，你觉得要给大家认识，觉得对你来说意义最重大的是哪一首？其实因为10首歌都是我的诗歌，自己非常重要的故事，都是为了很有意义跟对我来讲很有意义的事或者是人写的，所以
真的就是你要是问我比较喜欢哪首歌，我真的很难回答。我常常会是看着可能当天的心情，哎，可能是比如最近我很喜欢里面一首有点复古的俏皮的英文歌，叫做 Coolest Boy， 我觉得那首歌就是听完以后就会很开心的。然后那如果换一个问题，换作是对你就是影响你的情绪最多的是哪一首？因为真的里面其实还蛮多首歌都是你亲眼体验的，所有的歌其实都是啦。那情绪比较重的可能会是像刚刚唱的 Sorry， 或者是 Dear Friend I Lost My Sanity， 或者是方向都是情绪可能是起伏比较多，可能是情感比较挣扎一点的歌。我相信还有一个问题大家都很想知道，就是当初就是被选，就是九把刀老师当选你成为就是那些年女主角，当时的兴奋的心情跟你今天终于发片了的心情比较起来，就是要你选一个哪一个比较兴奋？有点难是不是？那个感觉真的很不一样哎，因为其实有类似的地方，因为就是演戏演那么多年，然后我觉得其实演戏常常也是一个缘分，就是一个天时地利人和的缘分，就是当对的人，对的人碰在一起，撞出了对的火花。那时候其实那些年上映的时候，自己是非常的兴奋的，因为演了一个作品，真的自己非常的喜爱，然后好像，而且因为那些年其实拍摄是2010年嘛。然后上映是2011年，所以其实又隔了一年了，就等于你心里面有个秘密，就是哎，我觉得这部电影会很好看，然后你藏在心中一年了，然后就终于要跟大家见面了。其实那时候是真的，就是重新新的身份出炉。对，第一次看到首映的时候是真的非常感动的。好，那刚才大家听到是第一主打歌对不对 ？Sorry。对。那第二主打歌《方向》这首歌对你是什么感受？方向是我在2008年第一次自己尝试作词作曲的歌。那我觉得这首歌还蛮有意思的是，我那时候写下这首歌是因为我刚刚拍完我第一部偶像剧，就是演主角的戏，叫做《这里发现爱》。我不知道你们这边有没有播过？有人看过《这里发现爱》这部偶像剧吗？有，真的有人看过，那个非常稚嫩青春的我。所以那时候等于是第一次用角色的身份去感受了一个角色的悲欢离合，然后又看了刚好是西沙青之后有一点时间，我看了一部电视剧叫《白色巨塔》，也很好看的一部戏，然后就是也是以观众的身份去感受里面人物的悲欢离合，然后看完结局的时候就非常有感受，就是里面他们的男女主角也是很有缘分的在一起，然后分开了又多年遇到又在一起了，最后还是分开了，当下就很有感触，然后就想到之前在大学有一个很好的男朋友，当时也是因为从美国回到台湾，想说哎试试看有没有机会当歌手，那因为两个人分隔两地也就分手了，所以就集结所有的感受，然后就写了这首，就是我用我短短人生中对人生有一点感悟的歌，叫《方向》。好，那就让你真诚的声音把舞台交给你。好，方向，谢谢大家。